姐姐，你起来陪我玩一会儿怎么样？打一架，解解闷儿。你培养点女神的气质行不行？整天像个女神经。居然嫌我女神经，来自亲姐姐的暴击最致命，你不造吗？还是文文好。我好傻子，你没会俺的我有抓有要有闹样样，哪个遭得住啊？你是男孩子又穿那么厚，这种攻击连一点水都不会掉好吗？喜欢你才跟你闹着玩。哎呀，谁谁谁随便抓，冬天抓一下热乎。文文，你成天跟我们这群女孩子一起玩，性格这么懦，将来出去了没有熊喜欢你怎么办？你说别的我害怕，这点我从来不担心。咋呢？集体早晚会给我发个媳妇儿。哼。